疫情爆发一年几以来，政府为了防止市民外出食饭时传播病毒，推出不少针对饮食业界的措施，由一开始限制台同台的距离，再到限人数、限堂食、限晚市、安心出行、员工定期检测、增设执台专员等等。早前政府要求所有餐饮处所在4月30日之前，在座位间先锋输送量要达到每小时换气6次，或者安装空气净化设备作为替代，以减低病毒传播的风险。由宣布至实施只有不够一个半月的时间，很多商户都来不及了解自己的餐厅是否符合要求，但是又不得不配合，唯有纷纷买机保命。在三月中，我因为我是一个即系未雨绸缪做好功夫，因为你唔系话突然间去丰泽啊、白鹿汇，你可以买部机翻嚟啊嘛，所以咧我就特登打去食环署问帮板，因为我哋做咗50多年，当然紧有一个好即系大家调查紧你、巡查紧你嘅帮板啊，我话啊某某帮板啊，请问咧我哋而家应该点做啊？呢、这个答案系千真万确嘅，佢话唔好意思啊，李小姐，其实我哋都唔系好清楚。喂，你哋系政府部门嚟嘅，你哋系要求紧我做呢样嘢，你同我讲唔系好清楚。除咗空气净化机之外，仲有其他措施令 K 姐感到无所适从。净系执台员咋？我哋真系完全觉得系唔可行啊！你轻轻谂一谂啫，我请个 part time 翻嚟执台，我点敢请多个人翻嚟执台啊？系嘛，我请个 part time 翻嚟执台啫，几多钱个钟啊？我俾70元个钟，执嗰几个钟头，真系乜都唔使做啊！单同我执台，但系试问你系咪真系请一个执台员？我头先刚才讲过，你起码如果一间普通细细嘅酒楼，你都要请5至6个执台员，你先至流通得到。你请咩人翻嚟？如果你叫佢做两个钟，边个同你做？佢都要生活噶嘛？你系咪起码请佢5个钟啊？同唔同意啊？但可能我真系嗰段时间我先要执台员噶嘛？咁好啦，你个成本咪就系驾驭咗喺我哋自己个膊头上面咯。我感觉到政府一啲花招咧，又唔时花六时变啦，突然间又话安心出行又话得啦，又话唔得啦，又可以填资又唔可以填资等等咧。香港系咪专家治港咧？专家系对于某一个范畴里面系非常地認知，但是他是不是將這個專業能夠 apply 或者是引申應用於一個社會呢，是要通過很多不同的環節才可以應用得到的。而這個機器其實就是特區政府的整體的顧問團，是集體負責制。如果某一個專家跳出來講了他自己專業的事，但市民聽不明白，大家又跟著專家去做的話，就反而會引起社會的混亂。這一部分呢，就是過去幾個月以來出現一個問題了。其实你应该专家要做的事，你要应用你的专业，就应该在回去内部的顾问和整体沟通，然后一个整体统一的口径出来，这个才是有效的施政和有效的号令。